今天是福宝舅舅熊猫界黄金单身汉金虎的13岁生日，先巡视场地，顺便来顿更管25开场。傻倒了，吓熊一跳。我的威虎将军刀抢零食、桃子和葡萄。看我这灵活的小爪爪。再来一块窝窝头，还是熟悉的配法。还13，3拿掉，人家永远是宝宝。还是这花深得本熊心。果果也不错。这花香不？还能吃？这不是我虎子的帅气美照。本帅熊在此，干嘛看照片？嘿嘿，给熊整的都不好意思了。